射中出了点小意外，得而亏这钩不深。像这种方方正正的车型，真的是太适合做宿营车了啊！这3款车呢，只要10几个 W 就可以大大改善我们自驾游的生活品质啊！都是基于江铃福顺的底盘，2.0T 的柴油发动机，8AT 的自动挡的变速箱啊，小巧的车身尺寸啊，平常不旅游的时候呢，它就是我们日常代步的这个通勤车啊，开起来非常的灵活，非常的好开、好用、好开、好停的宿营车。啊，车长是5米，车宽呢是2米啊，整个车高算上面的行李架是2.3米的高度。如果说你有下地库的需求呢，啊，上面的行李架可以拿掉，这样的话整个高度呢就是2.1米左右。啊，这3款车型呢有着不同的颜色啊，这种呢是水泥灰、沙漠黄，还有原厂的极夜灰的颜色啊。这个呢可以根据我们不同的审美啊，自己去选择就可以了啊。好，我们看看这款车的整个车身的外面还有里面的一些设施配套啊。首先呢，这款车有点不同，因为这款车已经更换了全新的锻造轮毂，还有 AT 胎啊。目前呢，订车也是赠送的啊。侧向呢还有一个爬梯啊，我们到上面看看这款车的车顶啊。后半部分呢都是一些这种桑拿木地板、防水的露台啊，当然呢也可以当做我们的行李架。前面部分呢就是400瓦的太阳能板，这款车呢采用的是后掀门的设计啊，后掀门真的是非常适合作为这个宿营车啊，因为平常啊其实这个侧面呢还有这个遮阳棚的设计啊，看到了吗？上面还有一个遮阳棚，如果说平常懒得开遮阳棚的情况下啊，在这下面就可以实现露营。啊，这款呢，它是一个后纵床的设计，啊，这边呢是一排的储物空间，啊，各种各样的衣柜啊、柜子，还有这种抽屉的组合，啊，同时呢，这个下面呢还有储物空间，啊，这里面呢就可以放一些折叠的桌子、椅子，对吧？啊，都可以啊。看看这款车的里面，啊，这边呢是有一个室内的厨房啊，50升的冰箱啊，有一个抽拉的桌子啊，并且呢副驾驶座椅也可以旋转啊，这样的话就可以形成我们面对面的沟通啊，吃饭、打牌、娱乐，对吧？都可以啊。啊，这边呢还有专门定制的一个上车的踏步。好的，我们看看中间这一款沙漠黄啊，这款呢也是完全根据用户的这种喜好来选择的，包括车身的颜色，还有里面的一些颜色搭配啊，都是根据用户的选择啊，包括一些配置。这个用户呢并没有选择这种驻车空调啊，这边呢有一个加长的桌板啊，这也是一个后纵床。目前呢这个座椅呢是已经达到拼床的状态啊，这个桌板特别的长啊，非常实用啊，同样也是非常的多的储物空间。好的，看看我们这款车啊，第2种布局，它是一个横床版的布局啊。横床版呢，它适合就是一般出行的人会比较多一点的啊。这款车呢能够做到2张床啊，然后呢，这个副驾驶座椅靠背可以放倒，跟这个后面的座椅呢实现拼成一个宽度是1米，长度是1.9米的床。啊，这边也是一个加长的桌板，50升的冰箱啊，然后呢有一个对开门的柜子啊，上面呢还有一个驻车空调啊。看看这款车的后面啊，打开这款车的后面，看看这款车的第2张床。这个后面的床的宽度是1.2米，长度呢是1.7米啊，然后呢就是各种各样的储物空间。啊，这是这2款不同的布局，3台车啊，不同的风格啊，2款不同的布局啊。如果是您的话，您会选择哪一款呢？然后跟大家聊一下这款车的配置啊。标配是5度电啊，400瓦的太阳能板啊，包括还有这个3000瓦的逆变器啊，包括还有这个驻车空调、驻车这种高原版的产暖啊，70升的清水，还有40升的灰水。啊，如果你也喜欢的话，欢迎大家都可以在评论区下方呢，可以跟我积极的互动、转发啊，并关注。积极的互动、转发并关注。好的，这一期视频呢就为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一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